台湾诗人余光中先生说，在海外夜里听到蟋蟀叫，就会以为是在四川乡下听到的那只，就是那一只蟋蟀，刚翅想拍着惊风，一跳跳过了海峡，在台北上空悄悄降落，落在你的庭院里，夜夜唱歌。就是那一只蟋蟀，在冰封七月里唱过，在唐风蟋蟀里唱过，在古诗十九首里唱过，在花木兰的织机旁唱过，在姜夔的词里唱过，劳人听过，思妇听过，就是那只蟋蟀，在深山的驿道边唱过，在长城的风台上唱过，在旅馆的天井中唱过，在战场的野草间唱过，孤客听过，伤病听过，就是那一只蟋蟀，在你的记忆里唱歌，在我的记忆里唱歌，唱童年的惊喜，唱中年的寂寞，想起雕竹做龙，想起忽灯篱落，想起月饼，想起桂花，想起满腹珍珠的石榴果，想起故园飞黄叶，想起野塘生残荷，想起雁南飞，想起田间那一堆堆的草垛，想起妈妈，换我们回去添衣裳，想起岁月偷偷流去，许多许多，就是那一只蟋蟀，在海峡这边唱歌，在海峡那边唱歌，台北的一条巷子里唱歌，在四川的一个乡村里唱歌，在中国人脚迹所到之处，处处唱歌，比最单调的乐曲更单调，比最协和的音响更协和，凝成水是露珠，燃成光是萤火，变成鸟是鹧鸪啊，啼叫在乡愁者的心窝，就是那一只蟋蟀，在你的窗外唱歌，在我的窗外唱歌，你在倾听，你在想念，我在倾听，我在吟额，你会猜到我在吟些什么，我会猜到你在想些什么。中国人有中国人的心态，中国人有中国人的耳朵，中国人有中
国人的心态，中国人有中国人的耳。